间也可以适度的将空间设计成储藏室哦。我们也可以透过隐藏门的设计来弱化储藏室的存在感，或是可以参考我们过去的设计，我们是直接采用烤漆格栅的设计做成储藏室的门片，这样即便有客人来访，也不太容易察觉到储藏室的位置。这些可能都会放在我们的卧室里面。这时除了设计足够的衣柜之外，为了区分不同区域的收纳功能，在卧室空间允许的情况下，也可以考虑将床头空间稍微让出来一部分，做成整面有设计感的收纳柜体。若是我们床头上方刚好有梁，这样的设计也能刚好克服风水的问题。欢迎回来，干灯设计，我是 Win。居家装修阶段收纳的技能是重中之重，几乎所有的屋主都会希望收纳可以做好做满。但是呢，如果设计过多的柜体，或是添购太大量的收纳柜，有时候呢，不仅会让我们的空间变得比较拥挤，而且有可能也会影响到我们的动线。那这时候呢，除了在装修阶段时就采用五把手设计，或者是将柜体的颜色统一之外，还能够如何透过空间与格局的互相搭配，让隐藏式收纳达到更好的效果？那今天的影片就要跟大家分享三招，打造超万年隐藏式收纳，让家里的杂物隐身变不见 magic。那影片开始前，不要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以及开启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任何超实用的装修资讯哦。A， 沿着墙面做收纳柜，家中梁柱周围的空间难以规划，有些人会选择透过改动室内格局，或是局部包梁的方式来弱化梁柱的视觉感。但其实梁柱附近的空间最适合规划满版式的隐藏收纳柜，只要适当的配合梁柱的深度做规划，透过同色系材质以及隐藏式把手的设计，将柜体填满墙面空间，如此一来不仅不卡动线，收纳量也能放大到极致。当然收纳柜的机能也可以因我们施作的区域而有所不同，若是在玄关附近可以设计成鞋柜或是备品柜等等，若是靠近厨房则可以做成电器柜或是干粮零食储藏柜等等。若因为隔绝关系而有较大的适当的空间，建议也可以适度的将空间设计成储藏室哦。我们也可以透过隐藏门的设计来弱化储藏室的存在感，或是可以参考我们过去的设计，我们是直接采用烤漆格栅设计做成储藏室的门片，这样即便有客人来访，也不太容易察觉到储藏室的位置。这边同场加印，沿着墙壁设计柜体的小用法。一般规划格局时，我们可能会很直觉的一切为二，就是方方正正的把格局分成单一的空间。但是有时候有可能不会每个角落的小空间都会运用的很完善。像我们自己有一个案子，就是将卧室的空间的一小块挪给客厅做使用，反而让客厅的沙发背墙多了一个可以收纳吸尘器以及放置临时的小空间。那这个案例在这个柜子的门片，我们也是使用烤漆格栅的设计，也同时让沙发背墙的设计感不会那么单调，以及也能够跟室内的其他格栅设计做一个适当的呼应。第一，床头墙面常收纳，我们别小看卧室的收纳需求，除了衣服之外，更换的床单、被套以及换季的棉被，不知道收哪里的行李箱以及你的保险箱等等，这些可能都会放在我们的卧室里面。这时除了设计足够的衣柜之外，为了区分不同区域的收纳功能，在卧室空间允许的情况下，也可以考虑将床头空间稍微让出来一部分，做成整面有设计感的收纳柜体。若是我们床头上方刚好有梁，这样的设计也能刚好克服风水的问题。若是卧室的空间足够，也可以像我们之前的案例，将整个更衣室藏到我们床头墙的后方空间，透过隐藏式拉门的设计，不仅可以让我们卧室空间看起来更加整洁，也可以大幅度避免衣物直接展示而引起棉絮过敏的问题。 C， 利用垂直高低差创造收纳空间。最常见的垂直高低差的收纳其实就是我们的架高地板。除了常见的厨房，合适的架高地板设计在一般的卧室里也可以用木工或系统柜来打造定制可上线的床架，这其实是一样的概念。这样一来不仅可以让整体的设计风格更加一致，床下的空间也不容易浪费。但是要注意一点，一般合适的地板收纳通常会采用上掀式的门片做处理，因为通常门片的分割尺寸会比较小，重量相对也比较轻。但若是我们床架的收纳要设计上掀式的话，在五金的选择时，我们就要选用较耐重以及较耐用的款式，又或者是也可以将床底的设计改为抽屉式，也会比较方便使用哦。透过这三种巧妙的隐藏式设计，不管是玄关、床头还是地板下，每个角落都可以成为干净利落的收纳据点。希望今天的内容可以帮助到你哦。大家如果对于室内设计还有其他想知道的，都欢迎在底下留言给我。那不要忘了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以及干灯设计的 FBIG， 还有 Win 的个人说明频道 Win Family。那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喽。
拜拜。